Come on！ 呀！世界之大，我总想亲自去看看，去触摸那些遥远而神秘的风景，追寻流传千年的故事。极境并非遥不可及，它就在我们踏出舒适区的第一步。在哈萨克斯坦，我的精彩旅程还在继续。哈萨克斯坦地跨欧亚，是世界上最大的内陆国家，以辽阔的草原、荒漠和高山闻名，被称为游牧之国。上一集，我走进哈萨克斯坦的旧都阿拉木图，感受这座城市的繁华。Let's go！ 我亲身体验雪山的壮丽，也踏入原始秘境，探寻大自然的神秘。接下来，我将继续深入挖掘这片神秘土地的更多奥秘。看这外面的景色多漂亮！翻过连绵的山丘，穿越广阔的草原，我们一路向东奔驰。经过约3小时车程，终于抵达萨提村。这里是通往科尔塞湖国家公园的门户。萨迪村虽小，却有着独特的魅力。它是进入科尔塞湖的必经之地，曾是当地牧民的重要定居点。更令人期待的，除了群山深处的奇景，还有哪些独特的人与故事？Hey, hello. байланыста. Мен инспектор болып істегеніме қуанамын. Мен инспектор мына орманды, табиғатты сүйемін, отанымды сүйемін. Сол үшін мен орманшымын. Ол жұмысым ба? 我坐上阿斯卡特的车，和他一起前往科尔塞湖国家公园，跟随这名护林员的脚步，走进他守护的自然世界。你知道今天有多冷吗？0下11度哦。我们要走一个11公里的路程啊，这个路哇，真的是实在颠簸，就很有那种探险的那种感觉。冰雪覆盖的道路竟是崎岖颠簸，甚至得涉水前行。而这趟旅程才刚刚开始。接下来，我们不再开车，而是换上另一种交通工具。哇，哎 ，OK。你看，我们现在骑在马背上，我们现在就是要前往科尔塞国家公园内的卡因吉湖。这一片被水淹没的森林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的故事？我们现在就是要进去探寻。Let's go！ No。Get。我已经是很久都没有骑马了。我上一次骑马好像是在我20出岁拍古装剧的时候。你可要乖乖哦。这点 Come on， 这可以 ，Good boy，Come on， 呀，哇，那个感觉真的是很棒。马跑起来的时候，就感觉好像又要回到以前拍古装戏的那种感觉，你知道吗？就单手拉着马缰，然后另外一只手呢就拉着一把剑还是枪，哇，然后就这样，科
科尔塞湖国家公园位于哈萨克斯坦东南部，天山山脉深处，被誉为高山明珠，是哈萨克斯坦仅有的12座国家公园之一，占地1600多平方公里，约等于2.5个新加坡大小。这里的动植物种类多到数不清，还是雪豹、棕熊的家。哇！下了一整天的雪，雪景就让这整个环境呢变得更加的迷人。然后松树上面都积雪了，所以真的是很漂亮，真的是宛如童话故事里面的景色，太美太美了。而在这片广阔的国家公园里，有一个地方像是大自然偷偷藏起来的秘密——卡因迪湖。100多年前，一场地震引发山体滑坡，形成了这个天然的堰塞湖。原本生长在山谷里的天山云杉树被湖水淹没，却依然笔直挺立，仿佛一根根从水中升起的桅杆，让整片湖泊宛如梦境般神秘。哇，所以这些树全部都是被水淹没了，对不对？ қарағайлар ол. 然后现在我们踩的地方，这里就是湖。 мынандай қалыңдықта мұздың қалыңдығы. 哇，你看，这层冰面呢，现在已经是15公分厚了，非常的安全。哇，如果全部都是冰面，就可以在上面溜冰了，那该多好！站在湖面上，脚下是结了冰的湖水，眼前却是一片从湖底冒出来的森林。这可是100年老树，哎呀，太好了！哇，你听它的声音是很空心的，已经干枯了很久。你听，哇，那些树童啊，它已经死掉了，可是它却屹立不倒，然后就站在那边，整个景色就是很迷人。卡因迪湖就像是一个时间凝固的奇景，静静地等待人们走近，揭开它的故事。 думанменен зарылдап сөйлесе берші, не істеп жатсыңдар? 阿斯卡特已经在这里工作15年了。对他来说，这片高山、森林、河流不仅是工作场域，更是他的家。他最喜欢在大自然中巡逻，观察野生动物。 와, марал ана жерде. көрдің ба? 而守护这里，更是阿斯卡特最自豪的使命。 мұсыр тастатпаймыз, тазалық ұстайды, осының бәрін қарап, табиғатты біз қорғап тұрамыз осы жерде. 刚刚我们的护林员就告诉我，在这一带有野兔的足迹。你看，这个就是野兔的脚印。阿萨他给我的感觉，他就是一个很憨厚老实、很和蔼可亲的一个人。尤其是当他跟我分享他在工作的时候有一次遇到雪豹的情景。 барысты көрем, атпен келе жатырмын. И барыс таудың үстінде мені жаңа где-то 50 метр жерде маған қарап отыр. И ана барыс менен қорықпайды. Мен ол дикий животныйлар бізде қашу керек қой. Олар қашпайды. Мен уже біледі. Мен оның досы сияқтымын жаңасы. Ол маған күліп қараған сияқты примерно сондай. 阿斯卡特说，他相信那只雪豹记得他。或许雪豹也知道。 这些巡逻的人不是入侵者，而是守护这片大自然的伙伴。当他跟我分享这个故事的时候，我真的是有感动的。从雪豹的眼神中，他看到也知道这个雪豹不会伤害他。卡因迪湖的美震撼人心，
但更打动我的是阿斯卡特的故事。这片湖，这片森林，由自然造就，但也因人们孜孜不倦的守护而得以延续。我来到了哈萨克斯坦的科尔塞湖国家公园，跟着护林员探索神秘的卡因迪湖。哎呀， 와 말아 안 жерде. 也得以近距离了解护林员的日常工作。你看，这个就是野兔的脚印。告别了科尔塞湖国家公园，我回到萨提村。今晚就在阿斯卡特的太太扎纳拉经营的民宿过夜。这里不仅是旅人歇脚的地方，更是他们一家人与大自然共存的生活写照。我迫不及待想了解他们的生活文化。这是认识哈萨克斯坦的传统文化的好机会。走吧，我们一起走进在地人的生活吧。 Salimdarım қалайсың? Nice to meet you. Бізде енді бұл жерде біріншіден қонақтарға ауылдың тіршілік тынысы, әдемі табиғат, сол табиғатын тамашалап, сол табиғатқа сүйіспеншілікпен қарап. 扎纳拉的民宿简单朴实，处处充满家的温度。我陪你玩，让妈妈去忙。来，1、2、3，到！啊，哈哈！哎，哈哈！这孩子很乖哎，你知道他妈妈正在忙着，在厨房里，没有人陪他玩，哥哥姐姐也都不在，他就一个人。我看他玩着这个车子，已经推了一整个下午了，太乖了，这孩子。 扎纳拉的3岁小儿子活泼好动，一见到我就拉着我玩。扎纳拉提议教我一个哈萨克斯坦的传统游戏。 Міне мынау біздегі асық деген қазақтың ұлттық ойыны. Бұл жаңағы малдың сүйектері, асықтары. 阿什克是哈萨克斯坦一种流传已久的传统游戏。 最早可以追溯到游牧时代，玩法很简单，先把阿什克的动物骨头摆好，然后用手中的骨头投掷，尝试击中目标。耶！哎，这个跟我们玩狗力一样嘛，我们小的时候玩玻璃弹珠也是这样子丢。这么简单的一个游戏，却让我跟孩子呢玩了一整个下午。 是啊，在一个民宿里面，如果有一个小朋友的话，就会显得这整个民宿呢就更加有人情味。正当我和小家伙玩得不亦乐乎的时候，扎纳拉已经悄悄地为我们准备了一桌下午茶。 Қонаққа келдің, бізде қонақтарға шай береді, шай ішеміз. 你看这桌上所有的东西几乎都是你做的，对不对？像面包啊、甜点啊、黄油啊、甜酱，太厉害了。 Janara 给我的感觉就是他真的是一个贤妻良母，他就是一个非常热情的人。我来到这里好像是回到家一样。除了这份热情，擅长烹饪的扎纳拉还要带我一起动手制作哈萨克斯坦的国民美食。究竟是什么呢？哇，你准备了什么呀？ Бүгін біз екеуміз қазақтың ұлттық тағамы бауырсақ дайындаймыз. Бұл бауырсақ бізде сонау ата-бабаларымыздан көшпенді халық болғандықтан, сол анау ата-бабаларымыздан келе жатқан. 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就是 bauırsak， 对不对？ Бауырсақ. bauırsak。
这是中亚地区常见的传统油炸面食，外表金黄色，松软蓬松，类似于小型炸面包或油炸馒头。在哈萨克斯坦呢，很多都是游牧民嘛，所以他们经常都是从一个点到一个点，在路途上要怎么充饥，就是用一些简单的食物，所以他就教我做了一个他们叫做肾面包，它的面包是一个肾的形状。Bausak 的制作其实很简单，主要食材就是面粉、鸡蛋、牛奶和酵母。揉成面团后切块，再放入热油炸至金黄蓬松。虽然做法不复杂，但每一口都充满了家的味道。你看，我们这个面团呢，马上就已经切好了。Енді осыны пісіреміз. Бірге екеуміз пісіріп, дәмді қылып, бауырсақ жейміз, ыстық бауырсақ жейміз. Міне, бауырсақтарды аламыз. 这个油温，哇，你看。现在我们用的是菜油，但是以前呢，他们游牧民族啊，他们不可能会有菜油，所以他们用的是什么？是羊油。过去游牧民族用羊脂肪炸Bausak，寒冷时面包裹上一层羊脂，形成保护层。带进温暖的毡房后，脂肪慢慢融化，依然松软新鲜。什么？ Яичницу. 再久一点。这不仅是古人的智慧，更是游牧民族适应生活的方式。哇，你们看，已经是炸好了，金黄色，好漂亮啊！你们知道吗？面包不管是烘的或者是炸的，你要怎么知道它熟了没有？听听它的声音，像不像枕头的声音？对了，只要你听到是枕头的声音，就证明它已经是熟了。哇，哈哈，你看还在冒烟呢！哇，好香，好香。 Ас болсын. 太好吃了，外脆内软啊，真的是里面很松软。这是，晶晶。住进民宿不只是过夜，而是走进当地人的生活，感受他们的文化，而这正是极境之旅的意义。在哈萨克斯坦，我和小朋友玩了传统游戏。也在游牧民族的毡房里学做金黄酥脆的炸面包。太好吃了，外脆内软。这是，晶晶。 告别了科尔塞湖国家公园的静谧山水，我即将踏上一段截然不同的旅程。我现在要乘坐这一趟老式的苏联火车，从阿拉木图到突厥斯坦。这不仅仅是哈萨克斯坦南部的一段旅程，它也是历史的时光旅行。现在我们就一起出发，去感受这火车上独特的魅力。 火车之旅应该就是这整个行程的一个最大的亮点。它是一个老式的苏联火车，你何尝有这样的机会可以乘坐这样的火车？这一趟列车还承载着无数旅人的故事，有离别，有重逢，也有未知的探险。 其实我很久没有坐火车了。我记得这一类型的火车是我小的时候从新加坡坐火车到吉隆坡，就差不多是同样的感觉。
从哈萨克斯坦的阿拉木图出发，我们将踏上一段跨越1000公里的极境之旅，目的地是历史悠久的突厥斯坦。这段旅程并非匆匆忙忙的高速行驶，而是以一种相对更慢、更沉淀的方式，穿越广袤的草原和险峻的山脉。哇，你看看，它这个车厢呢，跟我那边的车厢不一样。我那边的呢是属于比较摩登的，可是这里呢是比较有年代感的。Hello， 你看这些都是木质的，仿佛呢好像是时光倒流了好几十年。苏联老式火车指的是上世纪70年代至80年代苏联制造的长途列车。外形复古，车厢内部充满那个年代的独特风情。对许多人来说，它是电影中的一幕，但在哈萨克斯坦，它仍然稳稳地运行着，承载着日复一日的跨越。老火车缓缓启动，我好奇这趟跨越几代人的列车会让我与怎样的人事物不期而遇。Hello. Hello. Hi, can I come in? Yes, please. Yeah. Hi. Hello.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Yeah. Hi. I understand that there are also fast trains or more modern trains. Why did she choose to go on this? По времени. Мне по времени, какой поезд попадается, на то и... 阿姨说，她小时候常坐这样的火车去俄罗斯。我突然明白，这列火车承载了无数人的故事与岁月。我从新加坡带来了一些小吃，就跟他们分享。Dried chicken meat. Копченым таким этим, да? She said it's a little bit smoked, right? Yes, yes, it's actually barbecue. Ну, я бы сказала, это на любителя. Yeah, so that's not for like everyone's taste. She was saying. 当然，他们也分享他们的食物，就是一些充饥的一些食物。 Чай. Oh, tea, chai. Вот хлеб казахский. Wow, that's very good. So What is that's this? Our traditional meal. It's Oh. called beshbarmak. 哇，这个是马肉哎，因为我刚刚跟他们说我很喜欢哈萨克斯坦他们卖的马肉香肠，所以他就说哎我们也有啊，我请你吃。哦，哇哦， That's the homemade. You made it or she made it? Его жена. His wife. Yeah, so they just met now. I see. So Oh. they didn't know each other. I see, I see. Thank you so much for talking to me. Hello. Hello. Do you know each other? No. Oh, only on the train? Yes. Then, oh, hello. Same like me. Like I you. am from Chimkent, Uh-huh. but I am from Jatsai. It's village. Village. 其实很多他们虽然是睡在同一个车厢里面，但是他们是完全不认识彼此的，是在车上才认识的。Very friendship. Yeah, very friendly. 他说哈萨克斯坦的人呢 Yeah. 都非常是友善，所以呢，在一个这样的空间，很快的就会认识了，就成为朋友。这列火车上，我还会遇见哪些有趣的人？又有哪些特别的角落等着我去发现呢？哎，你们看，这就是餐车。Hello. My name is Myra. Oh, nice to meet you. 哦，你看他们这里呢有卖面 Lagman. 啊，这是炒面。热情的大姐说要请我喝杯茶。这趟旅程果然是处处充满惊喜。Обед горячий, манты Lagman. Обед ыстық тамақ. 餐车负责人已经在这列火车上工作了15年，丈夫也是在这里结缘的同事。你知道吗？他其实呢，在这个餐车上面，他遇到了来自世界各地的游客，包括新加坡人也成为了朋友。From Singapore. 在车上有一个像他这样的人，会让你的整个旅程很开心，时间也过得很充实，
虽然语言不通，但是在肢体语言上面我们就可以交流了。 I love you, Darkhan. I love you too, Myra. 夜深了，车厢静悄悄的，只剩下火车轰隆前行的声音，在冰冷的空气中回荡。终于到了，这里就是突厥斯坦。现在是凌晨2点，我已经坐了差不多18个小时的车了。哎呀，好累啊！走吧。这一趟火车体验我永生难忘，而我的突厥斯坦之行就此拉开序幕。我在哈萨克斯坦搭上苏联旧式火车，向突厥斯坦前进。 That's our traditional meal. It's called beshbarmak. 哇，这个是马肉哎。Do you know each other? No. 18个小时的路程，陌生人相识于车厢之间，故事在晃动的轨道上交织。 I love you, Darkhan. I love you too, Myra. 突厥斯坦位于哈萨克斯坦南部，起源可追溯至公元4世纪。它曾是丝绸之路上的重要枢纽。早期的萨卡部落曾在这里繁衍生息，留下宏大的土丘墓葬群。其中最著名的金人，象征着哈萨克民族的祖先与勇气传承。 漫步城中，可见昔日商队的印记，感受浓厚的伊斯兰文化。而今，古老遗迹与现代建设交融，使突厥斯坦成为哈萨克斯坦最具历史韵味的旅游目的地之一。这里最著名的地标就是被誉为中亚麦加的霍加艾哈迈德亚萨维陵墓。它不仅是世界遗产，更是中亚苏菲文化的象征。你看它的建筑结构是融合了波斯还有中亚风格，上面那蓝色的圆顶，还有非常精致的砖雕，非常引人注目，实在是太美丽了。 我今天来到突厥斯坦一家骆驼农场，这里不仅仅是骆驼的家，它也是一个可以让你体验牧民生活的地方。骆驼的世界到底多有趣？我们这就去了解他们的故事。Hello， 阿特奈。 қазақ халқында ол түйе шаруашылығы бұрыннан келе жатқан шаруашылық. Сол шаруашылықты дамытуға атсалысып жатырмыз деп ойлаймын. Түйе шаруашылығындағы орасан зор пайдасы мол болғандықтан осы түйе шаруашылығымен айналысып жатырмыз. 在中亚，骆驼不仅是运输的工具，更是文化传统的一部分。而这家骆驼农场已经拥有超过20年的历史了。 我也是第一次去骆驼农场，也是第一次去学挤骆驼奶。你看他挤了好久，才挤出这么一点点。看似简单，我觉得这一点都不容易。农场主人告诉我，在夏天，每只骆驼每天可以挤出5公升奶。 达到1个桶的量。现在因为冬天寒冷，产量相对减少。对，我帮你。 қолға OK。 қолға бүгін шешіңіз. 好。
我试一试。我挤过羊奶，挤过牛奶，可是却没有尝试过挤骆驼奶。OK， 我来试试。OK。Крепче, крепче. Еще. Можете вот так. 挤的过程不容易，我不行不行，而且你有没有发现，我刚才在挤奶的时候，我一挤它就大便，还是你挤吧。哇，你看它挤，那个压力好大，那奶就是这样子直接喷出来的。那个女主人很快就填满1桶的骆驼奶，哇，还是温温的，几乎可以说是没有什么很浓郁的味道。哎，那我想请问，牛奶跟骆驼奶它有什么差别？ Түйе сүті сиырдың сүтінен айырмашылығы, түйе сүті ішкенге ем, шынын айтқанда, көп ауруларға ем, сахарға, циррозға, в основном көп ем кешеді, асқазан ауруларына ішеді. Түйе сүтін пісіріп те ішуге болады, пісірмей де ішуге болады. 啊，所以你看，这个骆驼啊，对游牧民族来说是非常的重要的，几乎可以说是把整个厨房带着走，而且是走遍了整个丝绸之路。 对于哈萨克人和游牧民族来说，骆驼是生活的宝贵资源。不仅奶可以饮用，肉可以食用，毛也能做衣物。骆驼的每一个部分都是他们生活的重要必需品。我现在骑在马背上，要带这些骆驼去大草原，让他们去吃草去。哇，那个感觉真的好像回到了古丝绸之路的那种感觉，因为以前的古人他们在丝绸之路上就是带着马、带着骆驼这样子浩浩荡荡的，就从很远的地方来到了哈萨克斯坦。我今天呢非常的荣幸，因为我被邀请到他们家来一起用餐。当然，我最期待的就是桌上的这个骆驼奶制品，是叫 Kamara。在突厥斯坦，游牧民族的日常饮品之一就是骆驼奶酪。它不仅富含营养，而且口感独特，是这里人们餐桌上不可或缺的食品。 How is this Kamara made? Бұл құмыранның жасалуы, алдымен түйені сауып аламыз, сауған сүтті пісіреміз әкеліп, сол піскен сүтті суытып, ұйытқы салып, құмыранның ұйытқысын салып, осылай сіздерге ұсынып отырмыз құмыран қылып. 哇，这个是最新鲜的，直接从农场就上桌了。它没有像牛奶那么浓郁的奶味道，但是它的这个酸里边带的菌。 是一种乳菌，它这个乳菌对身体、对肠胃非常的健康。More than 40 grandchildren and more than 10 great grandchildren. Wow! Look at him. He's been drinking this every single day, and that's why he has lived up to this age, and he's strong and healthy. Wow! Amazing life. 老爷爷今年85岁，仍然是非常的健康，想必就是因为天天都喝这个骆驼奶。Cheers，cheers。今天在骆驼农场的体验让我大开眼界，每一刻都充满了乐趣和惊喜，真是太棒了。 走在哈萨克斯坦的这座千年古城里，每一步都像是在穿越历史。我来试试。从挤奶到放牧，骆驼不仅是生活的一部分，更是游牧文化的灵魂。老爷爷今年85岁，仍然是非常的健康，因为天天都喝骆驼奶。
结束了骆驼体验，我接着就要去寻找一名传统手艺师傅。我来到了一个手工匠人的家，探索他制作马鞍的精湛工艺，看看这项古老的技艺是如何传承和发展的。哇，一走进这个房间，你就可以闻到一股很浓很浓的牛皮的味道。哇，这些皮革呢，都是用来制作马鞍的。去找我们的匠人。Hello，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қолөнер ретінде мынау әр жасаған туындың өзіңнің бір ішінен шыққаннан кейін бір ойыңмен шыққасын үлкен бір біткен кезде бір керемет бір сол жұмысыңа деген бір махаббатың ашылып өзің жасаған өзің дүниеңе ғашық болып отырасың ғой。舒云拜10岁便跟随父亲学习马鞍制作，这项传统早已在家族中代代相传。而他的孩子们也正准备接过这份传承。那制作马鞍需要用到什么样的材料？马鞍的制作，首先选用特定木材，层层拼接、打磨，直到成型。接着，外层附上防水耐用的骆驼皮，再加上一层细腻的皮革，让骑手做得更加舒适。原来是这样子啊！我还想说马鞍一定是用牛皮来做，原来不是哦，它有用到骆驼的皮，也有用到牛皮。在你所制作的马鞍当中，哪个是最贵的？ ең қымбат сатқаным сол $5000。 哦，哇，你看这个就是他制作过的马鞍，而且是最贵的一个，它上面包的是有银在上面的，好精致哦，手工很细哦。好棒！经验丰富的舒云拜还会根据客户要求的设计、花纹和材料，为他们量身定做马鞍。哈萨克斯坦啊、突厥人啊，他们都是马背上的民族，所以马跟他们息息相关，几乎可以说他们的生命离不开马。他能够为他的民族呢去传承这个文化，这个对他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使命。我在这里深深感受到了匠心与传统文化的力量。离开突厥斯坦，我们开始向东南方驶去。2小时的车程后，我将抵达哈萨克斯坦的另一座历史重镇奇姆肯特，位于哈萨克斯坦南部，素有丝绸之路的门户之称，是中亚地区最大的城市之一。它也是各大文明交汇的文化熔炉。我现在来到了位于奇姆肯特的一个美丽的小村庄，我将在这里亲身体验社区旅游。它是一种支持当地社区并促进可持续发展的旅游业，所以我现在呢就是要去参加他们的传统活动，并且支持他们的当地企业。Hello。哦，哦 ，Thank you。一群很可爱的奶奶，哇，他们真的是盛装打扮。一来到他们家，第一件事情，他们就会撒糖在我们身上，啊，为什么？原来这是哈萨克的传统迎宾仪式，寓意着将最甜美、最美好的祝福送给每一位远道而来的贵客。бүкіл әлемді эко-сумканы пайдалануға шақырамын. Пластик пакет тұтынуды тоқтатайық.
在萨拉夫肯特村有一个由奶奶们自发组成的奶奶义工俱乐部。Мінекей біздің бұл Айнұрлы әжелер қоғамдық волонтерлік бірлестігінің клубы, біздің әжелеріміз осылай жұмыс жасап жатыр. Мінекей мынау сумкілер таратып, жаңағыдай етіп жатырмыз. Салапан пакет біздің экологияға өте нашар болды да, айналамыздың бәрі шашылып кетті. Сондықтан 义工奶奶们致力于保护环境，他们亲手缝制布袋，取代塑料袋，倡导环保和健康的生活方式。 бір күнде біз бұл сумкелерді жаңағы 10-12-сін тіге аламыз. 我在想啊，对于这一群老奶奶来说，她们为什么会想要开始一个这样的环保倡议？那是因为她们在这个村子生活了很多年，那么从一个美好的环境，突然间看到这个世界正在改变，然后受到了很多的污染，所以她们才更加觉得应该出来做一些什么事情。那你们在推广这个环保活动的时候，这里的村民他们的反应是怎么样的？ бізде енді осы ауылдың үлкендері қариялары болғаннан кейін біздің ауылдың адамдары барлығы бізді тыңдайды. Сөйтіп олар жаңа сумкелерді пайдалана бастады. Үлкендерді тыңдау енді салт дәстүрімізде бар ғой біздің қазақта. Сол жаңағы сумкаларды барлығы да бір кісідей бізді тыңдап ауыл тұрғындары пайдалана бастады. 那当然一定要听老人家的话嘛，对不对？太棒了！ 老奶奶呢，他们起到了家里长辈的一个作用，他们吩咐所有的村民不能够再用一次性的塑胶袋，只能用他们的那个环保袋。义工奶奶们凭借他们的努力，推动了整个小村子的环保行动，守护了家园的自然与洁净。 在萨拉夫肯特村，除了能与这些可爱的环保勇士奶奶们亲切交流，我当然也不能错过他们那充满传统风味的美味午餐了。哇哦！哇！我今天啊，非常的荣幸。你们知道桌上的这个叫什么吗？这个就是 Bisbarmak。 这哈萨克斯坦他们的国民菜，它有2个意思啊，一个就是5根手指，为什么呢？因为他们是用手吃的。另外一个就是 yet， 就是肉的意思，因为他们这上面呢有各种各样的肉类，就是刚才的那一锅汤煮了4-5个小时的，里面有马肉、有牛肉、有羊肉，还有鸡肉。哎，据说啊，哈萨克斯坦人呢是全世界第2最爱吃肉的人，那谁是第1啊？是野狼。哇，这个肉真的是很嫩哦。这个 Bismarck 哇，真的是太好吃了，它的味道比较原汁原味的那种，它没有下很多其他的香料。 所以这个 Bismarck 呢，我很想把它带回新加坡。吃过了温馨的午餐，我在哈萨克斯坦的极境之旅也画下了圆满的句点。回忆这次的旅程。 我从阿拉木图出发，走过了哈萨克斯坦的黄金圈，哇，非常的壮观。探索了这片土地的自然奇观与深厚文化。Come on， Come on， 一下，在那个山脚那边，这片广阔质朴的土地，还有土地上的人，都让我深深感动。Where are you from? Kazakhstan. Oh, very nice. 感谢每一段相遇，期待未来再见。Cheers to Kazakhstan, yeah！ 极境之旅。微风吹过你的面容，我们漫游在巴黎街口。
的手，一起享受在左岸的生活。